Hello，朋友各位，我是风破。然后我们将玩的就是 Warp， 没错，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玩，因为我有点忘记要玩它，忘记玩它了。通常啦，这个东西最好的方法就是。然后呢，再来一次。啊！老实说，会短路啊！这是第一次知道。跟他交换。不行，要直接了当的。哼。哇。它就会坏掉吧？不会坏掉，爆炸你！全部破坏掉好了，以免发生什么狐狸古怪事情。是什么？哦，这边是维修站啊，是维修站吗？哼，不要小看我。不行，来不及用。来不及用。他是不是杀死那个人了？再来一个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完蛋了，完蛋了，要爆炸喽！哟，罪过！要毙！觉得，干的真不错，干的真是不错。那边挂掉了吗？对吧？哦，这边还有一个，那就变成凳那个板凳压到我了，这样子，把它过来，然后再卡波利亚，失败了，粘到人，大失败，再来一次，卡波利亚 ，OK， 芝麻开门，我们的小瓦又可以继续往前走。我不喜欢他的样子，什么样子？这个样子吗？好，我们可以理解，因为他那边是抽蓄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不能就这样讨厌他啊。这有什么古怪吗？感觉好像没有。Checkpoint， 是不是稍微没有那么当，对不对？觉得啦。好，我说了刚刚那句话。
哦，我现在只有七个，是不是？显示蠕虫，我在思考要不要显示蠕虫，因为那个东西还蛮有效的。行，为了蠕虫，所以就好，就买了，买就买了。不要觉得，不要觉得说放，那是什么？那个是在存档吗？哎，是。爆炸了！嗯，后卡住，怎么去解决他那个东西啊？又是一个值得去思考的问题。五秒，五秒，五秒。喂喂喂！大哥，大哥死掉了。我知道啊，可是那个东西很麻烦哎，就变成说，我必须在那一刹那，OK， 好，哦，不行了！哎，到底多准啊？先爆他！这是要干嘛呢？这边是过不去的嘛，那就只剩下这个喽。中国的会爆炸。不要吓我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他害我以为说那个东西是会，我还以为他会销毁掉，所以我刚不敢动这一只。然后再回来，好的。小会不掉下去啊，这位置有点不妙啊，可能会掉下去，不行。好，啊，冲啊！等一下，到底是哪边？
哇，打下去了，来不及，太慢了，穿了效果。哎，这个东西要抓准，抓准时机。我是比较担心它会那一刹那就会就摔下去，所以就哇哇。啊，超棒！看看我，那些家伙不会放弃的。哎，那边本来不是我监那个吗？影像吗？消失了，真是的。这些人啊，就是奇奇怪怪的，明明就是抓人的，然后现在又冠冕堂皇来抓我。哟，小样的，我们的小王是不会放弃的。可是我们必须要减少杀人数，要不然我很担心到时候结局是最坏结局。不要下雨，到时候那个，我这样会不会剧透啊？可是其实应该蛮多人看过的。太棒了，通过这层你就能够进入隔离区了。那个生物就被关在那里。哪个生物？哦，哦，刚不是有个雷射？哎，又新任务。哦，赞赞，躲！耶，过来过来过来！我是不是有吃到蠕虫啊？看一下，没有。我都已经这样子了。What a lovely day! What was in my sight? I could have sworn I was somewhere else. Hmm. 就只是比我想象中简单的扛那里。不懂，不理解。原来那边还有。只到那边了，真可惜。来试试看。不行。我刚好听到他刚刚唱了什么，他说让他说让所有的桶子充满整个海洋。这样算是我杀的吗？不算吧，不算吧，不算吧，不算吧。我必须抑制我的我杀人的次数。跳，然后再过来。这没东西啊。进来。我知道你吸收那个生物的能力现在很残忍，然后他讲太快了，看一下我的地图，能不能不要每次都那么快啊？哇，好，隔壁蠕虫，我要吃。
棒棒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很像是人物的简介，看一下，好像是那个简介。然后，等等哈。嘿，嘿 ，missing 了。看来只能够没那么难嘛，好，走了，反正都有东西 ，Yeah。那我们再来检查一下，我们还没有其他蠕虫要吃。边啊，有些就是我还没有经过的地方嘛。然后这里又是哪里？这里像是好像那种增加臂力用的机器，是不是？Interesting。在附近看一下。哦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我来这个地方，然后跟他换，对不对？就是这样。可来得及吗？啊呸呀！是呀，门开喽。上面那边的门开掉了，可这里好像没有，哼，好像又经过哪个地方哎？我们可以看一下，稍微看看。喂喂哦哦。不行。吓掉，吓掉我。等等，要先。哎呦！对对，这个要吸引到他的目光。不行嘞，那边没有值得我看看旁边好了。没有。过不去。等等，下面这边还有一条线，那个线是可以干什么？不大理解，我不大理解那个线可以干什么。行太远了，所以我们就只能够潜行过去喽。Maybe。啊，不行。哎、欸，可以走过去吧？可以走过去的嘛，那边耍什么白痴？你们可以走过去的啊，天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有跳过。吐的机会。我们走下来，啊，走过来，然后呢，再这样子，下面这个东西有没有破坏掉？还没破坏掉，没关系，可以再来一次。哼，
没爆炸掉吗？没那么扯吧？没有为什么？好啦，那就在这边看看好了。刚刚是因为距离太近了吗？让人疑惑了一下。OK。然后这边接下来动画跳掉，才不想看呢。呀不，真是像个笨蛋一样。就现在，我知道。好了，这样子就。喂！哇，这么准！等一下，太准了！等等，必须 take two。所以我们缺了一个。是我想象的那样子吗？是像我想象的那样子吗？像他。OK。好，再也不会有任何事情了。哎。地图。不对，看一下地图了，哇塞！好，我们这边附近有一个，然后在哇，这个区域还蛮多蠕虫的嘛，所以我等下就可以直接过去看。没错，为什么？不会吧？这不。不能开吗？不会吧！有点眼熟，这里有点印象，因为跟之前的研究是一样的啊。可是没有人吗？人在那里。是啊。稍微小心点好了。好，分离一个，然后再给你一个替身炸弹。亚比。不妙。不妙！不能起来！过不去！要往另外一边走，愣住了。仔细看一下那边那个东西，跟我长得好像是，然后走过去好了。
要不然你们看不到。这边，这边这个东西根本就是我吧？研究我的地方。所以这不是同一个地方吗？不是吧？好了，先，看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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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哦哦哦，努力看，用力找，仔细看，蠕虫在哪里？绝对难不倒你。这几个找蠕虫嘛？因为怎么说呢，就这还是给他麻烦。给你一个替身炸弹。啊嘞，没东西嘛这。Where did you go? You can't hide from me. I need to get closer. Die.I know you're there. Go down. Oh, 真在 OK， 好，非常好，好多了。这里好像是没蠕虫的吧？哎呦，那这里有，这里有蠕虫哎！往上走，往上走，哈哈哈。嗯，那我们接下去往哪里走呢？这里就是我们之前来过的地方嘛，对不对？哦，这里就是我们来过的地方嘛，哈。嗯，不能换吗？哦，我跟他的高度不一样。对，我们应该没有，下面那群人还在跑，应该没有特别必要说要过去。哎，算了，走上去，走上去好了。我印象中应该是要走上去吧？看一下地图。嗯，这个就必须要看地图了，要不然我们真不晓得是要干嘛。哎，那上去是更多蠕虫哎。啊！太慢了 ，Dash 被小兵打死。Dash， 我不允许自己被小兵打死。哇哇哇哇！No no！ 啊 ！Flag。引起他们的注意好了。算了算了算了，好像要从旁边边边走过去哈。
真是，要四处跑啊！哦哦，穿下去。哦哦，有东西耶！哇，好近哦！检查一下蠕虫在哪里。他说这边非常非常多的蠕虫，哎，不知道什么。哼，看来蛮多的哦。人竟然还昏迷了，有点不科学。这边没有记录点。快到了，隔离区就在附近而已。可是我想要记录点啊！哇，可以穿过去啊！可以穿过去，这不晓得啊。真的还不晓得，嗯，再来一次，带去我打蒙丹奈。哼，真是，没关系，干巴的。大丈夫じゃない。来来，哼，哎，好，继续走，快到了，刚去。万岁！哦，这会伤到我身上吗？这个伤到我身上吗？我在意的是这个问题。希望不会啊。我检查一下。好，这边结果只是为了吃蠕虫，然后跑。给你一个。给你一个这个，啊！等等，剩下的有必要吗？我觉得没必要哎，这里，剩下我一个，我放弃。好嘞，现在找回去一个记录点，就可以跑喽。记录点，好了。那我们就今天就先到这里为止哦。然后那个士兵还在昏，为什么？还蛮好笑的。那个为什么？他不是应该会维持一小段时间结束了吗？不理解，算了，管他。总而言之就，
Not my fault. 笨蛋士兵而已。好，我们今天到这里为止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See you.